这是火车头。这是火车的车厢。打开车厢门，乘客可以坐到窗边用餐，还可以到车尾看看沿途风景。乘客困了，可以到卧铺上睡觉。关上车厢门，再接上火车头，驾驶员来启动火车。又有两名新乘客上车，到卧铺上睡觉。OK， 关上门，开往下一站。来看看第二个玩具盒子，这是一辆野营车。打开看看里边有什么，有床可以睡觉，有厨房可以做饭，还有空地可以野营。打开后车门，放上行李，关好门，打开驾驶室，司机来开车，再关上车厢，出发去野营喽！到了，司机先下来，行李也拿下来，打开车厢。司机困了，睡会觉吧。打开后车门，让狗狗下来透透气。厨师来到厨房，先洗菜，然后炒菜。司机睡醒了，一起来野餐吃东西吧。拆开袋子，这是小猪乔治。先来拼装挖掘机，这是车壳，这是底座，合到一起。好了，装上履带，这边也装上。OK。这是链接键，装好。挖斗也装好。OK。再装上驾驶室，挖掘机拼装完成。打开驾驶室，乔治来驾驶，出发喽！房子前面有一堆垃圾桶，乔治过来啦，放下挖斗，再用挖斗勾起垃圾桶。把垃圾桶运走吧。再来拼装推土机，这是底座，
这是中间件，装在底座上。这是驾驶室，装好。再拼装好铁铲，推土机拼装完成。打开驾驶室，乔治来驾驶。出发！这里有一堆砖块，乔治过来啦，把砖块装到铲斗里，再把砖块运走吧。最后来拼装高空救援车，这是车底座，装上履带，还有另一边的履带，装好了。装上中间件，驾驶室，救援装备也拼装好，完成啦！打开驾驶室，乔治来驾驶。出发喽！哦，糟糕，佩奇被困在屋顶了，乔治来救佩奇啦！佩奇快坐上来，降下救援装备，佩奇得救了，乔治完成救援任务。这是第一幅拼图，我们开始吧。拼第二块，第三块，第四块，第五块，第六块，第七块，第八块，第九块。第一幅拼图拼好了，接着来拼第二幅拼图，拼上第二块，第三块，第四块，第五块，第六块，第七块，第八块，第九块，第十块，第十一块，第十二块。第二幅拼图拼好了，再来拼第三幅拼图，拼上第二块，第三块，第四块，第五块，第六块，第七块，第八块，第九块，第十块，第十一块，第十二块，第十三块，第十四块，第十五块，第十六块。第三幅拼图也拼好了，打开空气炸锅，我们来做烤鸡。关上空气炸锅，按下开关。美味的烤鸡开始制作。
烤鸡做好了，放凉了就可以拿出来了，摆在盘子上。再来烤牛排，夹子夹出来，一定很好吃，也放在盘子上，还要炸薯条，纸盒里，再来炸鸡翅，炸鸡翅，鸡翅也炸好了，夹出第一块。放在盘子里，再来做烤肉吃吧。好了，可以拿出来了。Cool. 放到盘子上。再挤点番茄酱。最后切点蔬菜和水果。拿上水果刀，切杨桃。再切葡萄。切苹果，还有桃子，还有菜椒，切完了。这位是超级飞侠金小子，这是一辆变形卡车。金小子站上来 ，OK， 升起炮台，前方发现敌人，装上水泥弹，发射。不，金小子可要站稳了，再发射一次。糟糕，敌人飞走了。我们现在把卡车变成飞船。OK。变形完毕。金小子也要变身，合并双腿，打开后盖，收起双腿。好了，再收起左臂，收起右臂。放下机翼，金小子变成了飞机，起飞。飞船也准备起飞追击敌人。
快追上敌人啦！金小子也降落，放下滑轨，让金小子起飞去侦查。我们的小猪佩奇，这是两只小企鹅，这是珊瑚海，里面有小鱼在游，这是企鹅滑梯。猪爸爸和佩奇来到了水族馆，先买票，买好了，进去玩吧。佩奇，快跟上！你们看，这边有小鱼在游。佩奇过来啦，他要站到上面，跟小鱼一起运动吧。猪爸爸看到了企鹅。佩奇，快过来看企鹅！佩奇听到了，马上过去。哇，真的是企鹅！企鹅准备去滑滑梯，从楼梯上去，先吃点东西，开始滑喽！哇塞，好厉害啊！佩奇要来这里拍照，去后面站好。3、2、1，拍好啦，佩奇走喽。猪爸爸也要来拍照，猪爸爸要蹲一下，3、2、1，好了，猪爸爸走喽。这里还有另一款佩奇人偶，他手上拿着雪糕，这是户外餐桌，这是雪糕屋，这里摆好兔小姐的雪糕柜，放一张椅子，两张椅子，还有餐桌。打开门，佩奇进去喽。猪爸爸也进去，关好门，佩奇来拿雪糕，拿好了，还有猪爸爸也拿一个雪糕，拿好了，让佩奇坐到椅子上，猪爸爸也坐好。佩奇和猪爸爸正在享用雪糕，这辆是小猪佩奇的消防车，消防车的颜色是红色，这是小猪佩奇在开车，佩奇要出发喽。佩奇要来城堡灭火，这辆是小斑马苏怡的邮递车，邮递车的颜色是黄色，这是苏怡在驾驶邮递车。
苏怡要出发喽。苏怡突然停下，哦，是恐龙。苏怡快跑，这辆是小马佩德罗的巴士。酷，巴士的颜色是蓝色。这是佩德罗在驾驶巴士。佩德罗要出发喽。到达宠物医院，这辆是弗雷迪的警车。哇，警车的颜色是白色。这是弗雷迪在驾驶警车。酷，弗雷迪要出发喽。弗雷迪要来执行任务，这架是小兔瑞贝卡的直升飞机。直升飞机的颜色是深蓝色。这是瑞贝卡在驾驶直升飞机。瑞贝卡要出发喽，起飞。这是汽车底座，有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四个轮子。这是车头，安装到底座上。安装好了。Cool。这是车厢，也装上。Okay。好了，再装上翻斗。翻斗车安装完成，让小猪佩奇上车。佩奇出发喽。这里有货物要搬运，翻斗车过来啦，把货物装上车厢。掉头，运走喽，到站点啦。掉头，卸下货物，继续出发。接下来我们要组装垃圾车，这是车头，装在底座上。装好了，这是车厢，这个窗户可以打开，装上去。另一节车厢，窗户同样可以打开，装好。垃圾车组装完成。佩奇来驾驶垃圾车，出发喽。哇，这有好多垃圾，佩奇来运垃圾啦。拿走垃圾，打开车厢，把垃圾放进去，关上车厢，佩奇要把垃圾运走了。到达垃圾场，掉头，把垃圾卸下来。好了，我们再来组装清障车。这是车头，装在汽车底座上。Cool。
还有车尾，这是清障用的吊钩，装好。清障车组装完成，佩奇上车。佩奇要驾驶清障车出发喽！有一箱货物需要清理，清障车过来啦！掉头，用吊钩勾住货物，把货物拖走吧。这是百变巴士的警车形态，警车出发。警车在道路上巡逻，这是绿色的魔盒，打开它。哇，好酷啊！放下两条腿，好啦，还有这边的也放下来。打开盖子，调整一下眼睛。这边也是，魔盒变形完成，让警车跟魔盒合体。哇，变成了变色龙警长，出发喽！这是百变巴士的消防车形态，消防车出发。消防车在道路上行驶，这是橙色的魔盒，开始给魔盒变形。同样放下四只腿，然后拉出牛角，魔盒变形完成，消防车准备合体了，合体完成，变成了斗牛消防队长，出发喽！是百变巴士的校车形态，校车出发，校车在道路上行驶，这是一个黄色的魔盒，开始变形，还是调整四只腿的位置。调整一下上面的零件，魔盒变形完成，校车准备合体啦，合体完毕，变成了雄狮车长，出发。